前几天斗六开了一间新开的面店，网友说这家面很好吃哦，那我们去看看吧。你好，欢迎光临。请问你们这边最推荐什么？我们这边最推荐的是，当然是我们的招牌本家兰面，然后还有我们的蟹黄牛筋拌面，这都是我们客人最喜欢点的。哦，那我来试试看，有菜单吗？有菜单，来，这边给你参考一下，谢谢。谢谢。老板介绍说他家的兰面很好吃。这个兰面是真的好吃，面皮又 Q， 夹一下口水鸡，一点。这个我也喜欢，还是觉得不够辣的，那有中辣跟大辣，一样都想试试看。老板说这个蟹黄酱加进去这个里面，加。这面好吃，皮很薄诶，这样。老板，嘿 ，Hello，有点辣，想要点个红茶。好茶好。对。